要我们吃牛酥鸡骨，我来锯，不干活难受。嗯，这玩意全是骨头，没啥肉，做它干啥？还费柴火。嗯、呃，好吃不过铁狗肉，你别管了，进去吧。 好嘞，接着装盘吧。嗯，快拿进去先焯水。嗯，今天可能要下雨啊。那不挺好吗？先焯水。哇，这可是满满一锅啊！对，好好焯水。嗯，放点姜，再放点葱。 再放点草原六十度，嗯。好了、哦，先焯水，嗯。牛蝎子焯好水了，嗯。放食用油，油热了放姜葱蒜，火辣好了。放点黄豆酱，哎，多放点，火辣好了。再放点香辛料、薯叶、薯皮、哦，放点，火辣好了。哦 放点辣椒干，全放，火了火了，再放火锅底料，火了火了，火了出呛鼻子的香味啊！嗯，行了，弟弟弟弟，你和水果，果快过来，嗯，到，好嘞，刘先子下锅，嗯。 再放点生抽、老抽，生抽、老抽一起抽点给它点颜色。再放一把黄豆粒这么大的猪肉打点盐，滴滴盖上锅，大概煮它两个小时就行了。哦、好，期待呀！那不挺好、哦。